但玩一些王系的时候，他有个被动，也不算是被动啊，他点一下会有那个护盾，好，我们把那个护盾先打出来。然后这时候小线的这个大招，在那个集魂音律音域，会使那个对方的被动绝学强迫失效哈。好，好，没错。好，就是王歇的这个护盾跑出来之后呢，理论上啊，他是免疫这个什么风咒、风脉啊、风劲的。可是小线的这个大招呢？它是一个领域啊，自身周围三个张开领域啊，刚好可以克它的这个护盾哦。那个护盾等于没用。我们先看一下哦，理论上应该是要一滴一滴这样打。理论上是这样哈。啊，一次能打一滴，但是呢，小仙人大招一放，好，这个时候被动应该是失效的。好，风脉所有被动绝学失效，刚好在他领域三格里面，所以这个护盾呢，只要一个人去打就可以把它打破了。你看，就打破了。也就是说，王歇这个逃课的方法就是用小线的大招去破他的被动，然后被动失效，就这样。没小线的人，问得很好，只剩西哥了。我现在只想到西哥，因为西哥有邪功嘛，或是夜明龙。可是西哥的邪功会比较多次一点，大概就这样。但是你有小线也是最快的哦，这样大家懂了吗？就这样，有很多方法啦，不一定小线是最快的啦，小线是最快的。啊，没有小线，西哥也是很快，那其他只也可以，像夜明龙啊，或是一些什么，我觉得夜明龙可以啦，夜明龙也有邪功的部分。然后或是带必死就绪的那些角色应该都可以啊。啊，只是用小线会最轻松，就这样子。好。